大家骑车要戴这个安全帽，不过上面单调的颜色让人家觉得枯燥又乏味，可是又不能不戴。学生就发挥了创意，设计出很多造型不一样而且很特别又吸睛的安全帽。现在就有广告公司彩绘出很多款特别的安全帽，图案是非常的搞笑，这警察贝贝看了肯定没尬意。学生创意无限，发挥在每天都会戴的安全帽上面。这款打了马赛克的抱歉是乳房形状，还有马桶刷以及一坨米田共。这款针状的非常适合 Lady Gaga 来戴了，而这款毛茸茸的看起来非常的柔软。只是这些重看不重用，戴了上路肯定会被警察抓。为了实用起见，必须在合格但是色彩单调的安全帽上做一些颜色变化。看看这些手工彩绘漫画安全帽，又鲜艳又活泼，骑在路上肯定引起大家的注目。更酷的还有这些安全帽，戴了这种安全帽上路可能会让你吃到警察贝贝的如来神掌了。谁知道它是假发还是安全帽啊，整个的就很像生发水擦了太多，毛发自然又茂密。这款生动活泼脑盖骨的图案适合恐怖片了，屁屁也可以戴在头上，还有西瓜皮清凉又解渴。这款地球仪可以让你跟着地球跑咯。另外还有高尔夫球、撞球、网球的安全帽，这些都是由俄罗斯的广告公司所设计的，并不会真正量产，只是用来娱乐娱乐而已。有兴趣的话不妨拿起铁乐士来喷一喷自己的安全帽。看了这么多好玩又有趣的创意安全帽，还是要提醒您，骑车不喝酒，喝酒不骑车。